在这里，你的身体里有一朵黑色梅花，它是一只恶魔的血开花。你热烫的血液是你滋养恶魔的黑色温室。这里面有一场看不见的战役，却没有人有迎战的武器。你在这里，你战死沙场的冰冷尸体是你被判刑的证据。你的身体是无期徒刑的牢房，关着一朵含苞待放的黑色梅花。那朵梅花在你的羞愧里盛开，它越冷越开花。你掉落的花瓣是你武装的面具，在那底下藏了你的恐惧。你在这里，你的身体里有一朵黑色梅花，它吸着恶魔的血开花。你愿意收下吗？